欢迎这大家平安。平安。咱做伙起立，咱来学乐咱的主。咱要用这诗歌来恳求主的神，甲咱三个同在，互咱的心神会通得到自由甲透放。主的灵，主的灵传到我，伊应有我，伊的宝座前，透放受了的路，受压这的罪恶，执迷的话赶紧。 信念到我，会应有我，伊的宝座心头无受了的路，受压这的罪恶，痴迷的话赶紧，主的信念到我，应有。 咱要献上咱的感谢，也承认咱的亏欠，用主的话，咱做伙来读来。就因为伊大权能会行做学落伊，照伊美妙的权大学落伊，拍鼓跳舞学落伊，用诗弦乐器甲文箫学落伊。 既然有喘气的，拢着学落摇花，恁着学落摇花。众人听了心内刺插，对彼得甲其余的使徒讲：兄弟啊，阮着怎样做？彼得甲因讲：恁着反悔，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受洗礼。 到互恁的罪赦免，搁要受圣神的赏赐。咱要来感谢咱的主，因为伊是大有权能的，啊，搁有呢，搁有极水的这个美德的，伊是赏赐咱活命气死的。所以咱咧祈祷讲啊，主啊，感谢你，你是权能大作为啊，既然有。 喘气的拢着来学乐，用无共款对无？拍鼓、跳舞、诗弦、乐器等等，因为这个拢是上帝所创造的，阿免无？每一项拢是上帝创造，啊，用上帝所创造的物件来学乐伊啊。咱也承认讲有当时咱的有限，咱的亏欠恳求圣神来感动咱上帝的话，来感动咱的心，互咱会当安怎？ 洗礼归入上帝的名，才会通领受圣神，甲伊所要应允的这一切咱开声来祈祷，咱来学乐咱的主，咱来感谢咱的主，咱来恳求上帝来帮助咱，更较认捌伊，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感谢学乐你，你是至大至圣，你是全能的，你无所不能，你人袂话，你拢话。主啊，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 你是阮上大的主，互阮会通伫遮来学乐敬拜你。你要将一切福分伫耶稣基督要赏赐囡仔敬畏你的人。主，阮感谢你，互阮会通伫遮来明白阮的有限，阮的亏欠，也阮通回转伫你面前，接受耶稣诚做生命的救主。顶边上帝，阮感谢学乐你。 你是创造宇宙万物、赏赐人气息、赏赐人思想、赏赐人感情的上帝。阮伫惊吓的时，你赏赐阮平安；阮伫欠缺时，你供应阮；阮伫阮的限制中间，你为着阮开阔头前稳定的道路。阮知影阮的有限，阮有当时我靠阮家己要来超找人生的幸福。 总是阮无法度靠着阮家己困难，阮需要有你的同在，阮需要有你的帮助，阮需要有你的引带，才会通行伫主你稳定的道路。听阮伫你面前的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现在请坐，
咱来为着咱的需要，咱今日的需要，求上帝来赏赐咱。咱用上帝话出来宣告来：我的心神啊，你着学乐摇花，唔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伊赦免你拢总的罪，医好你拢总的病，伊救赎你的性命，脱离死亡，用仁爱甲慈悲做你的免流。咱伫需要中间心心灵需要主的医治，拄啊讲，伊赦免咱的罪，伊要医治咱的病。咱也伫婚姻感情产业的顶面，伊是迄个供应咱逐样会应允的上帝。咱的需要工作，今仔日的经文讲啊，你要食劳碌所得到的，什么人才能食劳碌所得到的？伫囡仔特别开学需要有智慧，敬畏伊的人是智慧的源头甲根本。咱的人甲人中间的这款的关系，耶稣来就是互人甲人和好所以咱要邀请主耶稣讲，主耶稣，我邀请你伫我灵、思想、感情、意志甲身躯来食做我的主。若无咱拢会乌白想啦胡思乱想安尼吼。你若有感觉心肝失落平安，也是有一寡只的无爽快，你的手hand伫你的心上吼，你只来祈祷。咱开声来祈祷，如果你有需要，你会当徛起来吼。咱开声来祈祷，也是讲你心无感觉平安，你的手hand伫你的心肝头，你来祈祷，讲主啊，你来帮助我，医治我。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你是医治的主，你是知影阮。行遐苦情享受迄个安慰平安的主，主啊，阮奉你名恳求你来帮助阮，互阮伫敬拜中间，你的话就对阮来显明，来帮助阮，互阮会通面对着这个世代的疫情惊吓不安的世代，你有愿帮助，阮会通面对甲脱离这不安。哈利路亚，亲爱的主。你是享受平安的主，伫世间人感觉无平安的时，你享受平安互阮；当阮身躯欠安的时，你赦免阮的罪，医治阮拢总的病。主啊，你伫阮失落的时，你圣神来安慰阮；你伫阮行无路的时，你来引带阮头前的路。你伫阮人甲人失和的时，你来就是要互人甲人、人甲上帝和好。感谢你透过你的话来帮助阮，互阮会通重新甲主有好的关系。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最后也要为着主迄个礼拜来守望来祈祷，用上帝话来宣告讲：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趁早要找你。伫旷旱困苦无水的地，我的心喙焦少念你，我的肉体切切仰慕你，我要安尼伫圣所调起你，为着爱看你的关联甲你的荣光，咱来调起上帝，为着就是要看见伊的关联甲伊的荣光吼。为着牧者团队、中职团队来祈祷吼。求上帝来赏赐对来官兵，伫这疫情的中间需要智慧不断来应变咱也为着个人甲上帝的关系，再去邀这个线上的阿加佩夏令营的同学会咱也为着小会甲这个教会装修的这个工程的说明求主来掌管。各项的事工，特别伫这商业大学线上也好，还是过来是毋是当实体拢会透过开会咱伫疫情中间保守互这个社区的人因有缘有主的平安甲因啥同在，互咱伫开学期间，无论线上甲实体的这个拢会通顺序来进行咱来看即几工有加人安尼啦互咱会当伫遮来感谢上帝袂使放松咱恳求上帝来帮助咱做伙起立咱为着这礼拜互
兄弟有缘会通伫遮，有当时啊来到实体伫遮来礼拜，也有平安的心，做伙参加组织俄罗敬拜。咱开声来祈祷，咱恳求上帝伫这会中，无论是线上，拢甲咱三甲同在。阿利路亚主，各位主，你互阮因为疫情的中间有受到足侪限制，你嘛互阮经历伫迄个疫情的高峰甲疫情的平稳的中间，阮拢献上感谢。也阮伫主这疫苗了后，互阮的身躯会通有好的保护力，帮助阮，拢会通伫遮来。伊上帝，你的保护，你的恩典，阮伫礼拜中间，你用你的话来引带阮、坚固阮、来感动阮，互阮会当伫你面前来得到帮助。感谢主，互阮面对着这后疫情的时代，有真侪这个不安，有真侪这个吵闹，总是恳求你，互阮会当有平静的心，也透过阮。有拍这个证书、这个疫苗，互阮有身躯的保护力，会通抵挡这个瘟疫的毒害。因为主你应允讲，虽然千人万人伫遮面对着这个毒害，总是你所听的要互因安稳自在。主啊，阮恳求你，互阮伫这个中间，伫迄个适当的时，阮。有缘会通伫线上，也是伫实体礼拜，甲你有好的连结，也透过你的话语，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成做阮生命的激励。你的话会互阮的心神活起来。阮当心也要用主你所教示阮的祈祷文，阮做伙来祈祷讲：愿伫天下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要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去，救阮脱离迄个歹的。伊国权能荣光，拢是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永伫地。全地着耶和华出欢喜的声，恁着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亲爱兄弟，大家平安。平安。感谢主每一日的帮衬甲照顾，主的听时时甲咱同在，咱每一日拢有平安、有气力来面对所有的挑战。这是咱要邀请现场的兄弟、线上的兄弟，咱三甲同齐声开声来学罗咱的主。这是咱要专心、专意来敬拜咱的主，学罗主，因为伊是生疼咱的主。哈利路亚！我敬拜你，你生疼我，专心敬拜你。我时常敬拜我的主，专心敬拜你。主会听。常常甲我同在，主会听，主会听，常常甲我同在。我敬拜你，因你先听我，专心敬拜你。我时常敬拜我的主，专心敬拜你。主会听。常甲我同在，主会听，主会听，常常甲我同在。我敬拜你，你先听我，专心敬拜你。我时常敬拜我的主，专心敬拜你。主会听。常常甲我同在，主会听，主会听，常常甲我同在，主会听，主会听，常常甲
上甲我拢知。这是要听圣神甲咱三角地地，哈利路亚。和散那，和散那，和散那归之冠上帝。和散那，和散那，和散那归之冠上帝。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们应要归予主上帝，和散那归之冠上帝。荣耀，荣耀，我荣耀归万王的王。荣耀，荣耀，我荣耀归万王的王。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荣耀归予主上帝，我荣耀归万王的王。和散那，和散那，和散那归之冠上帝。和散那，和散那，和散那归之冠上帝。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荣耀归予主上帝，和散那归之冠上帝。荣耀，荣耀，我荣耀归万王的王。荣耀，荣耀，我荣耀归万王的王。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荣耀归予主上帝，我荣耀归万王的王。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荣耀归予主上帝，我荣耀归万王的王。咱着这声学咯，学咯主的生命。我荣耀归予主上帝，我荣耀归万王的王。请坐。伊甲我讲，我的阮你就到遐，因为我的快乐是伫人的软弱来成。基督徒伫苦难中经历主的教育恩典，主是伫人的软弱顶面来完全显明主的能力。希望圣神的帮助，互咱每一天的生活拢有主想赐教育的恩典。当我拄着大试炼甲痛苦的时，耶稣讲有我的阮，你就到遐。打败我灰心内志，希望软弱的时阵，耶稣讲。就到遐，主的话正应我心，深深地引带我，你把把自然着大的路，因为主对我讲，伊的恩高压力。只有信靠伊的恩，我就爱耶。当我拄着大试炼甲痛苦的时，耶稣讲有我的恩，你就到遐，打败我的心内。是万软弱的时阵，耶
稣讲有我的魂，你就到遐。主的话指我心，诚心地引传我，你把我这人中有大一路。真理甲疼痛内面，甲咱三角伫地。有一关听对地你来，比三角关比海较深，一月头望袂着叫我的记，因为有你。心互咱用心来听，将心内一关的听活出来。耶稣的听激励我，抚养我的生命，互我记正做别人祝福。耶稣的听。心内听的烟火，请咱做伙世界活出定。有一关听日日你来，比山较悬，比海较深，一月头望袂着叫我会记，因为有你。心互人用心来听，将心内一关的听活出来。耶稣的听激励我，抚养我的生命，互我记着做别人祝福。耶稣的听。请咱做伙用世间活出名。耶稣的听激励我，抚养我的生命，互我记正做别人祝福。耶稣的听点到我心内听。做伙让世界活出定，耶稣的听激励我，抚养我的生命，互我乐意正做别人祝福。耶稣的
世界我出庭，请咱做伙，世界我出庭。主耶稣，你是疼的源头，你愿因为领受你的疼，愿彼此仁慢，彼此鼓励，彼此做伙会通伫遮，无论你线上实体，咱愿做伙来敬拜。主啊，阮面对这个世代的变化，需要你的帮助，你的引带，面对阮家己的困境，需要你的话真多，阮的激励，互阮知影安怎经营阮的家庭，互阮安怎知影伫属灵的顶面，真多会通看见这需要的人的需要。天父上帝，阮每一遍的礼拜，阮拢邀请你伫这中间来掌权。阮拢邀请你伫阮的生命中间来启示阮、帮助阮、保护阮、甲祝福阮。透过你家己的话来看见你的恩典，阮用信心来领受，用信心来跟对。阮来恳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免。大家平安。咱中间应该无新的来吼。咱来看周报的消息。咱目前第2级的这个境界吼，会延长到伫9月7日。所有真济这活动吼，拢还搁咧限制。咱教会嘛有限制伫100人吼。线上的兄弟吼，咱的现场其实还搁拢有空位吼。你毋通爱久做伫厝安尼遐久吼，所以可能会怎习惯吼。伫遮咱有缘会通出来吼，即摆疫情较放松吼，会通较缓和，所以咱会通做伙伫现场伫遮来礼拜。咱要参加礼拜，咱甲咱的小组长来登记，因为爱统计遮个人数。咱伫疫情中间，咱各项的这活动的聚会是伫咱的第4页咱第一个礼拜是10点15分开始咱嘛有拜六的，还佫有第一场迄个8点15分咱拜三的祈祷会嘛是线上甲实体拢有做伙儿童的阿加贝游园暂体实体的礼拜有咱伫这限制中间有线上咱的小组拢请咱看咱的小组的群组，也是小组长来通知。双联大学游园即马实体暂停，咱有线上的这个一个课程关怀据点拄有人咧问讲，爱等政府的通知才会伫遮来公布。咱伫这中间游园遵守这个规定出入咱看体温伫遮有消毒等等咱伫9月初5有要举行今年度第5次的圣礼典，然后有报名洗礼请伫这礼拜6暗时6点伫401会议室伫遮来问道理。咱也为着49号咱的1楼咱这栋的一寡爱装修甲隔壁33号会装修的工程的说明，请各单位的负责人伫这拜六下昼7点开始有伫遮的一个说明会，请咱同工准时来出席。咱财务的部分不便来教会的咱会当透过线上的账户的奉献。即马咱的网站已经会当伫遐来试看，牧师已经去伫网站试，会当直接伫遮奉献嘛通指明讲要是必奉献，还是感恩的奉献等等，伊嘛通交这要团去国税局以后，咱报税的时阵直接到会。对线上有甲你看讲，你有偌济奉献安尼教会需要你的支持，伫遮奉献。你若讲无习惯用你用透过
邮局的汇拨、银行的转销吼，转销了，咱敲电话来，互咱的过价吼，知影讲你奉献的名甲金额项目。早起咱已经有遮个儿童线上的阿卡贝同学会吼，即嘛伫进行。咱的拜三吼有线上的即个讲座是掌握资源富足无烦恼吼，有郑正义牧师伫线上来分享，有即个号码吼，即代码咱会通拍即代码，会通入去 Google Meet 吼，会通伫遐来参加线上的讲座。秀福的讲座吼，伫即个拜五犹原是线上的吼。伫疫情的时代吼，这何教授啦，何胜忠教授，伊安怎伫这中间来整合资源伫遐，有兴趣嘛，通听看卖，是毋是当伫迄中间领受甲参与吼？伫拜五暗时7点半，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吼，其他的消息咱家己看来，做伙来。既然敬畏耶和华，行伫伊的路的，迄号人有福气。诗篇128篇第1节各一遍。既然敬畏耶和华，行伫伊的路的，迄号人有福气。诗篇128篇第1节。请咱准备心来奉献方式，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甘心乐意。如果你若无明白奉献意义，你勉勉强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咱要做伙用这首诗歌，伫遮来感谢咱的主的赏赐。奉献感恩的心归地，一生的天父伊有，赏赐都是惊主耶稣基督，奉献感恩的心归地，一生的天父伊有，赏赐都是惊主耶稣基督，做伙起立来。一时软弱的正做勇壮，怂恿的正做本，拢因为主已经做正大事。一时软弱的正做勇壮，怂恿的正做本，拢因为主已经做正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慈悲疼痛、恩典满满的阿爸爸上帝，你是慈爱将祝福赏赐予阮的主。你予阮有丰盛的恩典，予阮无论拄着怎样的逆境，阮拢有信心甲勇气来面对。因为阮深信，只要见着主、跟对主，主的确引带阮行头前的路。主啊，阮也要时时操练阮家己，求主赏赐阮有属天的智慧。来成做主蒙福的见证，做你的器皿，将福音讲传予需要的人，予逐人拢有平安甲喜乐。主啊，阮当献上你所赏赐的时间、才能甲金钱，做主的路用，愿主感捌。祈祷靠主圣尊名求，阿阿免。这类进前做伙互相祝福，讲咱做伙来领受圣经中的应允。咱做伙来领受圣经中的应允，请坐。咱要来掀开诗篇128篇，诗篇128篇第1节
到第6节，诗篇128篇第1节到第6节，只有6节吼。咱线上遐这哈，今仔日荧幕嘛会当看到，也是咧会当拍开咱的圣经吼。好，准备好势，咱的荧幕嘛有吼，因为疫情的关系，咱有甲拍起哩吼。咱做伙来读上帝话，第128篇的第1节，做伙来。既然敬畏耶和华，行伫伊的路下，迄号人有福气。你要食你的手着磨所得到的，你要享福事事亨通。你的某伫你的厝的房内，亲像结做果子的葡萄树；你的囝儿围围你的道，亲像柑仔栽。看，敬畏耶和华的人，的确要安尼得到福气。耶和华要对锡安赐福你，你一生要看见耶路撒冷的福气。你要看见你的囝的囝，愿平安归伫以色列。愿上帝话来成做咱的帮赞。今日甲咱三角来分享的是代代爱相传，有2个意思：代代上帝听，安怎传伫咱的后一代；第2个意思是。咱爱安怎代代每一个人拢爱相传上帝听，传福音伫咱的四周围。伫台湾时间8月22的下晡，马街的查某孙盖马勒伊伫这加拿大的多伦多伫迄中间来蒙主运调，享年103岁咱来看讲马街伊到底影响台湾有偌大？马街博士伫182年3月的时阵来登陆伫淡水淡水迄种河尾港伫迄中间来传福音。伊学台湾话，伊娶台湾某所以伫遮伊娶5个这张聪明女士所以伫遮来成做这个台湾的竞赛伊对啥物人来学台语，咱知无？对遐看牛的囡仔啦有当时遐看牛的囡仔会调工作业讲一寡这5、4、3安尼哇！所以伫遮伊用伊的医学挽喙齿还有咱看有真侪咱食的菜你有捌食柑仔蜜无？叫番茄啦这外国番抓来安尼也是讲橄榄菜，我看有的人讲是高丽菜有几项是伊炸入来。伫迄个疟疾发生的时代伊将迄个奎宁炸入来伫遮也建立台湾的第一间的西医馆伫淡水教会的边遐有一个迄个这纪念馆所以咱知影讲，伊一生奉献伫台湾，伊娶台湾某，伊过身了，葬伫地，咱知无？淡江中学啦所以咱看讲，一个外国人伊会通学台湾话然后将伊的性命奉献伫台湾，听台湾这个土地伊的囝该瑞廉该瑞廉继承伊的老爸即款的听台湾的即款的性命然后如果你若去过淡江中学伊就真做建立台湾第一间的即个中学叫淡江中学淡江中学所以伫遮伊延续伊的老爸用教育来听即个台湾。咱看迄个时阵，因为安尼遮个富人人遮个姊妹恁会通读册其实伫北部头一个淡水妇女学堂，就是即马这淡江中学边这纯德小学伫迄中间，姊妹才会通伫遮来学习会通伫遮来读册，然后安怎互咱的财物知识会通伫遮来增加。
这是伊的后生吼。然后咱看讲这103岁的盖玛丽吼，伊听台湾，然后伊也捌伫这过程中间，互人迫害，然后枪击吼，无死啦吼。所以伫迄中间伊愿听台湾，伊思思念念台湾吼。伊伫伊的这人生的尾站的中间，伊若拄着这个华人，伊讲你来，你对倒来？你是对佛摩萨来吗？吼，迄个时阵咱看伊甲台湾叫做佛摩萨吼，然后伫迄中间，伊要过身进前，伊嘛思思念念，伊伫遐讲啥？佛摩萨平安，佛摩萨万岁安尼吼。所以你也看讲，因这3代150年来，安怎伫遮来听即块土地？是毋是因为该玛丽过身就互即个听伫遮来长去嘛？无啦吼，咱看讲透过马街伊建立的学校，然后咧新学院，其实伊前身就是逍遥学院，这拢影响着后一代吼。阮2个囡仔嘛，常伫马街病院生啦吼，所以伫迄中间，咱讲透过医疗，透过迄个教育，较大佮有伊所传的福音，伊伫台湾北部建立超60间以上的教会，所以伫遮一直咧影响你我吼，无论生活、信仰、教育，咱来看这段短影片吼。这是林锡阳牧师吼，伫遐来访问这盖玛丽。因迄时访问是91岁啊。一个外国人吼，讲台语比咱较标准安尼吼。所以遮个环境，逐项拢真好吼，也所以你带一遮朋友来，510字啦。愿咱救主耶稣基督显明恩典主义，天父上帝受死大好，听咱亲像家己，听咱亲像家己。咱看见一个外国人吼，因为伊阿公听即块土地的延续，互即个听吼代代相传，然后继续留落因所留落的即个听所带来的即个影响力吼。咱看见即嘛是咧影响因有一半的血统是台湾的血统啦吼。所以你要看一个加拿大人，伊看见即块土地需要，然后带台湾某生一半有即个台湾血统的台湾囡仔吼。因某聪明啦，所以生的囡仔拢啥聪明囝安尼啦吼。咱看讲马介伊为着要互福音本土化，伊愿意伫这中间来委身，然后带台湾某吼，影响伫台湾特别北部的宣教吼。过去我伫新庄，其实就是马介设立的一个第10间的教会吼，到今应该有145年吼。咱看见伫迄个过程中间，伊无嫌辛苦吼，无嫌危险伊愿意付出伊的生命代价。今日透过伊家庭的即个教育传承，互因代代有愿通热心伫即个信仰的顶面。今日咱也要透过即段圣经伫遮来帮助咱人物，上帝到底对咱每一个家庭有啥物款的心意，然后要安怎束缚伫咱的家庭有啥物款的美感，有啥物款的秘诀伫咱面对即摆家庭要经营作恶无简单。你叫有人咱咧烦恼囡仔到底30外、40外佫毋娶毋嫁要安怎咱会烦恼所以有真侪即个家庭内困境嘛，互咱知影讲圣经内底其实有真侪即个，互咱得到福气的一个秘诀咱知影每一家家拢有一本啥毋知要安怎念啦
变菜平湖菜瓜安怎？10念啦有啦吼，念经念到囡仔怎拢无爱听，怎走出去安尼吼。兄弟姊妹，确实吼，咱看讲，我昨伫迄个青年的讲道内底，我先问伊讲，恁少年的恁安怎去选择恁的对象啦？吼，我想要知影讲，伫咱中间你是第一代，你另外一半吼，毋是信主的吼，举手一下。也有啦吼 ，OK， 请吼 ，OK。其实伫这选择的中间，当然咱要安怎互上帝的权能来帮助咱去影响到咱的另外一半吼，这是一个圣经中其实嘛有真侪这个教导吼。总是开始咧选择，特别咱要教导咱的囝儿四岁，要选择这对象时阵如果若有信甲无信的圣经讲袂通动安怎？担一个牛担，迄款同父异母担一个担安尼啦吼，因为无共个信仰就无共个价值观。一般伫选择的时门当户对，然后咧财富、地位、名声吼，这看会通伫遮讲门当户对啦吼。但是有当时透过安尼，咱看讲建立一个家庭趁钱有数身体无顾，对不对？所以倒转来到伫家庭时，强要家庭分离破裂啦吼。圣经中诗人伫遮透过这段圣经，其实这段圣经是一般因咧雕成啦吼，讲上家的诗，因为到伫圣殿来雕刻，毋是讲咱迄有无小房一个，也是讲车开一个，咱就来啊。因爱伫遐搬山过岭，伫遐安尼来到伫圣殿吼，所以伫中间伊检测有当吟这的诗歌。然后彼此来祝福，讲祝福咱来雕刻上帝的时阵吼，有今仔日咱所读的讲咱有敬畏上帝来雕刻伊，咱会通诚做有福气的哦。伫对有福气，伫你的手劳碌所得到的哦，你要食劳碌所得到，伫你的房内，伫你的家庭，你啊看，囡仔葦蕤啦。即马无共款啦，对无？即马即个世代，你若讲用安尼，囡仔葦蕤伫你的桌顶吼，话也有啦吼。总是对这少年来讲，为什么无要生，无要结婚啊？不婚嘛，结婚了咧，不生啦，无要生啦。我饲一个囡仔，毋爱开偌济，你知无？生了安怎？无要饲啦，互阿公阿嬷饲啦吼。饲了呢，无要嫁啦吼，无要嫁到安尼吼，所以有真侪这个即马所面对的困境啦吼。所以对这选择对象的中间，其实有当时另外一半若是毋是信主的吼，那安尼有真侪或者咱所爱面对的挑战吼。你要拜啥，我要拜啥，我要来拜上帝，你要来拜文主公，你来拜啥物话安尼吼？其实阮的家庭拄开始嘛是安尼哦，我的老母信主嘛吼，信主，但是伫迄款的时代吼，我的老母是26年厝的，所以你看伫大概几年前85年前吼，迄个时代讲嫁安怎对家走啦，对无吼？你也入境随俗啦，吼！你嫁来就是阮的人啊，所以你爱对咧拜安尼吼。信仰若阁无稳定的时阵，就安怎真正就去啊吼。所以伫遮咱有看，迄个过程真辛苦，破病、考倒医生，遮拜遐拜，落单才要见我安尼吼。所以伫个过程中间，有机会倒转来到上帝面头前找求上帝，总是迄个信仰的精进就开始啊吼。我阿嬷是真虔诚的民间宗教的信徒吼，所以伫遮讲你嫁来阮兜，就是爱对礼拜吼。若无要拜，我就要去出所甲你告安尼吼。所以真正去出所告我老母吼，我老母去出所，迄警察讲你的大家互我骂转去啊，因为宗教自由的啦吼。所以你也看有伫迄中间的困境吼，有当时有迄个价值观就无相款吼，所以价值观无相款，教囡仔就无相款。你要教安尼，你来到教会，大迄个可能翁也是某讲袂使。所以兄姊妹，有当时是第一代信主的人吼，真正无简单。这是咱所面对的，所以有兄弟姊妹讲牧师啊，我迄囡仔即摆教迄个吼。无信主呢，我心内实在是足无爱啦吼。我有当时爱着安怎？
爱着较惨死啊！吼，啊你要讲伊嘛无要听吼。细汉毋教，你即马大汉你要教袂赴啊！你知吼？你酒会当安怎？替祈祷上帝啊！若无下你的心意哦，互伊趁早离分开安尼啦吼。你这酒会当做，如果你若强伫遐来主动哦，检查也怨你怨世人安尼吼。不过嘛有另外就讲，如果伊的信用啦真好，伊会通伫遮来影响吼。伊若讲要行伫即个结婚的即个道路。你安怎帮助伊，安怎教导伊？所以平常时吼，即个信仰的教育就真要紧。犹太人因对这宗教的教育、家庭的教育是非常的重视哦。所以伫遮咱有看见，咱面对经营家庭有遮个困境哦，做老爸实在是无简单嘛，对无吼？然后一句英文吼，安尼讲，It is easy a father 吼 ，difficult to be a dad。意思就是讲啊。伊翻译做做爸容易啊，做阿爹真困难啦吼。只有英文老师啦吼。father 甲 dad 敢无共款？我问伊，这拢共款啊。但是这无共款的意思就是安怎？无共款的意思就是讲，当结婚了吼，伫遐若有囡仔出来的时阵吼，咱查甫人就做安怎？做老爸嘛吼，father。但是要教导囡仔，甲伊讲爸爸，要叫你爸爸，要认同你爸爸是有一个过程。所以伫这个过程，你需要什么款的准备？兄弟姊妹，特别即马这囡仔结婚了吼，较无像咱过有真侪这经验吼。所以伫这中间都要学习的，所以头一体出来拢安怎照什么样？照册啦，讲4点钟爱食一遍啊，就得困嘛，甲落起来，你知无吼？就爱看讲这菜色是安怎是？所有真侪爱学习的吼。所以一出世，我教导这个青年人，我讲，恁太太若怀孕的时候，你就开始甲抹油吼，腹肚甲抹油，甲祈祷啊，一方面防止啥？妊娠纹啦，第二就是啥？你做老爸有老爸官病，你会通祝福你的囝儿4岁，互伊安怎身心灵伊在成长，伫胎的内底成长发育拢齐全但是若袂晓的时阵，就是可能用外口的这方式伫遮所以有真侪你爱学习的我昨问少年，有大腹肚啦，有怀孕的恁安怎准备？开始就爱想讲，要准备伊的房间，要准备伊的这大的所在床啊等等囡仔出来时阵就真现实对，要用什么款的药珠啊？就爱看你的经济，你的经济若会使用啥？恁较早拢无学药珠啊？邦宝适啊，有听过无？迄实在一袋拢10外箍，你知无？哇，迄真正足伤一工若甲你用3、4袋安尼所以就开始我就想讲，好奇的宝宝好奇的来试看觅安尼还阁袂歹用迄吸水性还阁袂歹，所以你来想要互伊啉啥啦？敢会使一开始互伊食饭？袂使嘛，所以就开始要啉牛奶，查甫就爱互伊啥物牌啊？奇怪呢，恁哪会甲阮的是拢无共款？用 S26嘛，对不对？查某囡仔体质就适合哪？恩美丽啦，安琪儿等等这所以这做老爸拢爱学习的要安怎甲囡仔洗身躯要安怎伫遐教育？你的孙有食安尼亲像安尼无？有当时毋食毋食你要安怎？我的方法就是讲，你袂使甲偷食伊就开始偷食，你叫伊食伊毋食。我拢会另外方面讲，你不可以给我偷吃。伊看咱无看我囡仔，就伫遐笑，你知无？毋知影讲，互咱骗去啊所以一下就食了你若讲你爱食，你爱食，伊都天天毋食所以有真侪这后生，你要食清用，你拢爱开始想，你带伊出去一歹，
内底爱早真多。所以咱看讲要经营一个家庭，做一个老爸爸母有简单无？无简单。所以我昨问遮个青年讲恁结婚安尼佫敢生吗？大家笑一笑哦。我上帝自然互咱有真教养的即款的一个智慧来教导咱的囡仔吼。所以伫这过程中间，咱爱安怎陪伴因，爱教导因啥？毋是干那一寡遮个外口的财物啊，对。所以迄个时阵，咱佫有一寡遮个陪伴，然后伫遮来教导吼。所以囡仔细汉的时阵，好好啊教。我会记细汉时阵，囡仔安怎？睡梦乡。妙妙书，迄就是咧教啥？新约圣经甲旧约圣经，透过即个慧兰姐姐说故事，伫遐，伊听，咱来陪伊困诶，陪伊听伊困去，咱嘛困去安尼哦。所以有当时爱付出代价哦。总是伫迄个陪伴诶中间哦，囡仔破病，咱做是大人诶哦，破病安怎？你袂讲伊咧爱，互伊爱啊，对无？我记一遍哦，我细汉诶囡仔吼。伊突然吐啦，吐，囡仔伊无法度反应啊，佫救紧安尼，所以拢慢掉啊，强要袂喘气啊。我上帝啊，求你伊伫撒咧，就为迄个浴巾哦、马桶哦，甲倒栽哦，紧甲变开手哦，鼻仔有塌掉要安怎？用喙来漱啊！你迄时阵你袂感觉讲哦，那也太过安尼。我上帝啊，你来拯救啦！互伊到伊爱出来的时阵哦，感谢主。有一寡遮观念，你即摆要教安怎？教袂来，伊听袂落。我问我的囡仔讲：中秋有要转去阿公遐无？伊讲不要，要怎啊？环岛，讲迄环岛、桥倒摆环岛，我就小可起毛摆啊！我讲你顶回哦，车祸都骹会伤体检袂好诶，你即摆要昨我伫拜六下礼拜吼，我有当逐个面甲会师的啦吼。但是青年讲牧师，他也要跟你对不起啦。你知影讲有当时咱起性，但是咱咧表达的中间是安怎？我好无简单哦。六屎六尿甲你大汉为着就是你的平安嘛，对无？咱会担心但是咱在分享沟通的过程中间，咱的方式要安怎好的表达？你连面咱会来讲，所以咱要安怎教导咱的囡仔？我想咱在场的囡仔当大汉啊吼，咱要安怎互咱的孙子话是隔代教养，你知道吗？互咱的孙拢伫伊幼婴的时阵，伫伊细汉的时阵，就好好来教咱做伙来读这段圣经来。咱也有毋忘着教导你的囝，你毋通有意思要互伊死啦吼。所以咱看前面19章的18节。我咧想讲，昨对这少年的吼，话若无要结婚的安怎？我讲上帝要哪互你对这个属灵的囝儿哦，昨青年是这个庆祝升级的升级啊吼。我讲3年一个世代中间，你要安怎伫遐来引带这个青年来认捌就上帝吼。有当时咱伫教导的过程中间，像我拄仔讲咱的迄款的起性啦，是毋是你所讲出来的话是气话，也是甚至是咒诅的话？伫咱的原生家庭，若毋捌上帝时，咱也是咱想看觅，咱过去咱想起，咱是毋是有甲囡仔讲你去死啦？43号加1号，啥物？44号。当时囡仔就会受伤，你知道？如果若原生家庭有这个家长无信主，而且甚至有哪基督徒嘛安尼呢？一生气起来，就你死啦！迄款的咒诅的话，咱来看圣经安怎讲。咱用伊俄罗主，就是白；搁用伊咒诅人，就是照上帝的款式来创造的。有当时咱的嘴在俄罗上帝，但是一气起来安怎？讲的却是负面的话，有当时无路用啦，你这无路用，你无路用的卡笑吼，台湾话就是安尼吼，那较装甲戆甲袂白上你，对无？笨死了戆甲袂白上吼，所以牛牵甲北京嘛是安怎？咱有当时会甲囡仔当做啥？
牛咧精生，啊，你毋着牛公，你毋着牛母安尼哦。所以有当时拢无想迄款的负面的话，造成对咱家己啊、对囡仔迄款的伤害。所以有当时啊，生气所讲出来的话吼，查袂牢，一出去袂虎受伤，人拢一言说出安怎？死只尾也叫袂着啦，对吼。所以伫遮咱看，免啊提醒咱吼，咱做来读英雅国书第1章来。我所听的兄弟啊，恁知即个，若是逐人论到听着紧，讲话着慢，受气也着慢。因为人会受气，无正上帝的义啦，所以咱要紧紧听，然后咧慢慢啊讲。因为有当时啊讲出来话袂受伤，你到彼此迄个亲子的关系、夫妻关系就破裂吼。所以这拢是伫遮讲，家有一本恶的念的这经，就是安尼吼。有阵你要读圣经，伊要读佛经啦。所以咱真正求上帝来帮助咱特别咱的囡仔要选择对象的时阵，咱嘛替因来祈祷，怎找到一个合心意，也佫会通敬畏上帝。因为若安尼敬畏上帝所带来后壁的结果是啥物？今仔咱所读圣经斤斤计较啊，你透过圣经伫遮来教导你的囡仔。或者得到福气是无困难的吼。咱要安怎教导，互因伫迄中间有甲上帝连接？过去可能伫原生的家庭哦，咱受到真侪在创伤。迄个属伫原生家庭的 DNA， 伊的语言会影响你我吼。你互纠缠过，你互伫遐骂过时，可能你一世人记牢牢。总是当咱甲上帝连接时，迄款的属上帝 DNA 就会开始来改变。亲像马介娶台湾某，伊的囡仔就无共款的 DNA 伫迄中间来做改变哦。所以今仔咱要安怎伫遮来认捌上帝，互咱会通敬畏伊，来超找伊，互咱的智慧甲福气会通两全啦。箴言的第1章的第7节讲啥？敬畏耶和华是啥物？智慧吗？知识的根本。第9章的第10节讲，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根本，后壁带来啥物？讲认捌伊就是聪明啦。所以你也讲敬畏上帝，带来互你有智慧，互你有财物，然后人看你就真做是啥物？聪明的人。这是因为安尼，所以去感谢你的顶司，你的朋友就会通欣赏你，然后有这赏识你的，就种认捌你的，就会伫遮邀请你，可能加入伫伊的团队。咱会通伫遐来真做是一个影响人的人。所以兄弟姊妹，咱看伫迄个敬畏的中间，伊所带来的一个福气难度，这。作者有当时咧描写伫迄个巴勒斯坦伊迄款的农村的生活，咱看子孙满堂啦吼，哇！但是即马饲一个囡仔实在真贵啦吼，无像因阿嬷生12个啦吼，过去若家族的聚会，每一年兄弟仔会，都拢人举办吼，轮流办安尼吼，6个查甫的，6个查某的吼。兄弟查甫的主办吼，所以有当时阮有倒转去参加吼，即马较无啦吼，倒去拢是偌济人，拢头几百个安尼，几百个吼，所以迄款的情景伫农村的时代吼，实在是互人欣赏啦。所以过去的观念道子道孙安怎道福气啦，侪福气哦。所以伫遮咱有看讲，这是诗人描写伫当时迄款的中间吼。所以如果若是对遮个单身的人来讲吼，伊要安怎伫遮来认捌上帝透过伊，互伊会通祝福搁较侪人属灵的囝儿。我感觉因会通用另外一个角度伫遐来认领，像伫遐来培养，互因有属灵的即个囝儿，带因信主就真做属灵的囝儿。拄我讲迄个真恶的伫遐来教导，你知影犹太人因为虾米控制美国人的差不多应该超70%以上的经济？
其实因真注重家庭的宗教教育。查甫人若去趁食，总是福音人，特别老母，因会伫迄中间用上帝话来教导因。咱会通伫遮来敬听上帝，听人，然后咧，咱咧读圣经的时阵，囡仔会看。你会看讲，你拢一直咧看电视啊，有咧看圣经啊无？你有咧祈祷无？饭旁来是总啊，就要爬落啊，还是你开始祈祷？我拢会真注意啊，囡仔讲你祈祷啊袂？笑的吼，啊就放咧吼。所以不断爱提醒，你是毋是愿意奉献时间、金钱？我的老母影响我真大。讲你有需要时，你就爱欠债献予上帝1/10的奉献。所以，甲当阮翁仔某有即款的遵照上帝教示，然后囡仔讲你有收入，你嘛爱安怎？你嘛会照安尼吼，你去试看觅啊。所以，而且是大人有真好的一个教导影响的时阵，伊本身成做一个模样，好咱会通伫遮学习。我有看见对伊的心肠安怎伫遮来展现听上帝、听人，所以今日嘛有迄款的属灵 DNA 伫我的内底。咱做来读来，恁着学我，亲像我学基督。保罗伫遮讲，甲遐教会人讲，你着学我，亲像我来学习基督。安怎听人，上是安怎听我，我嘛安怎听恁吼。所以咱看讲，伫犹太人因咧教导因的囡仔，互因安怎会通诚做得到福气的囝儿后代。咱做来读即段的圣经真要紧哦，讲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我今仔日所命令你这话，着记伫你的心，也着用群教示你的囝儿。无论你坐伫厝内，行伫路里，困还是起来，拢着讲论，也着绑伫你的手做记号，带伫你两蕊目睭的中央做纪念。我着写伫你的厝的门徛，以及你的门，因实在伫生活中间有安尼做吼。我有带团去以色列时阵，你去迄个伫迄中间，你有定定看到因顶悬遮下头吼，有绑一个乌的迄个经文的刻啊。啊，你若带着吼，这以色列人开的吼，犹太人开的这饭店吼，若到这安息迄个时阵吼，你毋免去移电梯，为什么？伊拢设定好啊，逐楼停，因为因讲袂使去用手指。安尼做工吼，另外就种伫咧门徛中间有一个，会缓缓安尼啦吼。若要入门的时阵，拢会甲摸一下吼。原来迄就是若像拄啊，咱所看的讲经文刻啊吼。像内底有藏经文，你甲摸一下，意思就讲咧提醒讲你爱常常记伫上帝话吼，真有意思哦。所以出国旅游中间，导游有甲因讲遮的因的信仰甲因的生活，安怎伫遮不断咧提醒。阮伫咧靠墙的中间，因咧做成人礼的时阵，因就推开迄个摩西五经吼，伫遐读遐律法的册因互因成人的时阵，用上帝话来成做因头前的一个引带。然后因嘛是咱遮绑一个经文乌的刻啊，意思就讲你爱记得，你爱常常提醒哦。所以伫遮咱看讲，约书亚伊带以色列百姓过约旦河的时阵，安怎？迄水拢安尼徛起来，哪像水墙啊？我参像约书亚吼，遮少年的拢毋捌经历。约书亚捌伫红海经历一遍，过红海，总是要。到伫以色列过伫迄个约旦河的时阵吼，遐老的拢安怎？拢死伫旷野，剩20岁以下这少年家，所以咱这有年岁20岁以上拢爱真谨慎，你知无？咱有当时有，因为咱的性质咱却离开上帝所以伫遮咱看讲，伊咧过了后，伊吩咐讲，恁著爱伫迄个中间捡12块。
的石头，有人讲代表12个支派吼。然后伫遐贴的做记号，以后恁的囡仔若问哦，讲这是啥物意思啦？恁就通甲讲，恁若讲恁老爸安怎经过这个本来无法度经过啦，200万的人要安怎经过？水开开，互因行伫大队。约书亚经历2遍，总是这新的一代头一遍的经历。所以以后代代因着安怎甲因的囡仔讲，较早恁阿公恁老爸安怎经历？上帝安怎甲迄个水分开，互阮行过迄个大队，终到伫迦南地。所以伫遮咱看讲，迄个属灵的模样，就是伫遐来提醒。所以伫约书亚记第4章60到70，就有记载这段的故事伫咧。所以约书亚在提醒讲，恁着爱记咧哈。好，亲像咱看一块石碑，这块石碑就因讲，这个中间这个所在有发生啥物代志。第二个就是讲，咱要安怎伫遐教导，除了信仰做第一，所以我伫结婚的婚礼中间，我常常的分享过去的人讲头一个就讲你有钱无啦，对无？门当户对啦。但是呢，伫信仰中面第一爱安怎？第一爱有信仰，第二爱身体用，第三嫁妆无免讲，第四两方拢高尚，对无？所以等等这他说头一个就安怎？有信仰，那安尼你就会减少真侪这个困境麻烦。总是咱要甲囡仔有这后一代出来时，你要安怎甲伊沟通？像我拄仔咧甲咱分享的，咱要讲到这个圣神咧提醒我，安怎伫迄中间有迄款的好的互动甲沟通，会实的，可能圣神咧提醒我，迄个血气未成就上帝的义啊。所以有当时咱做父母的，咱安怎头压袂落。所以圣神咧提醒咱的时阵，咱就安怎伫遐讲出上帝爱咱讲的，听上帝爱咱听的。第三，爱正面真好的肯定。虽然毋是达到真完美，总是咱心有遐肯定。有当时咱所讲的话，并毋是肯定的话，迄也无啥。总是了你做了真好，真继续。所以有真侪只你要哪甲囡仔有真正面的肯定，所以伊会通伫遮到老无偏离你上帝的道路。咱做来读这段圣经来，你的嘴拢毋通讲出垃圾的话，多多着讲好话，照及时会欠缺来造就伊，互听的人得到稳定。即摆上帝话就是咧提醒咱，当咱无照上帝教示咧行时，你看迄个话就安怎提醒咱圣神就咧讲叫咱，你安尼态度，你安尼咧讲无好所以避免即个亲子之间一款的一个关系。最后，咱看讲一个家庭。若有上帝听做伙，咱就安怎伫遮来成做一个祝福的管道。如果你若听上帝，上帝施恩是直到千代。上帝真正恩典遐个歹的、无好的，讲我会归咎伊会做到爸、到囝、到几代，3、4代尔，总是伊要施恩赐互咱到啥千代啦。今仔咱是毋是通成做上帝的？子民、百姓，今仔上帝拣选你我，检测你是家己一个信主，另外一半袂。总之，我相信伫上帝无恶情的事。咱先来看这段影片。所以各大庙宇都很常去，也会参加进香团让自己的心中有平安。那为什么会没有平安？是因为我觉得家里可能从小因为爸爸他会喝酒，然后所以他喝酒回来之后，他就会就是对待妈妈一些暴力的倾向，或者是会在家里闹。长大之后变成是弟弟。在高中的时候，他因为一次的打架事件，他遭到退学。他退学之后，他开始就是
在外面结交了一些朋友，所以他开始结交朋友之后，他会有一些可能有偷窃的问题，回到家他也是完全不会正眼看我们一眼，所以基本上我们有很长的一段时间是，他虽然有回家，可是我们完全没有跟他互动。很多的事情上面我是很没有盼望的，因为在家人的事情上面，我觉得我完全没有办法帮上任何一点忙。我来到教会，其实我一开始是感受到，我觉得教会的人为什么他们都那么喜乐？原来信他的人是有喜乐的，有平安的感觉，因为这是我一直在找的。是我自己跟神说，如果有神的话，你真的在的话，那你可不可以医治我的那个肩颈酸痛？那因着失眠跟肩颈酸痛的这个疾病被医治，我真的才开始，我觉得相信神真的存在。那信主之后的话，我的情绪稳定很多，然后我对于我先生，我们在沟通的上面是我能够去倾听他的需求，而且我的内心，我觉得跟信主之前，我觉得差别很大，是因为我的内心已经充满平安，即使现在我们还是一样会遇到困难，可是我觉得我们是很喜乐的在迎接这个困难，因为我们知道有主在，神他真的是在我们家中做新事。我觉得因着我进教会，然后跟着姐姐也受洗了，然后再来是弟弟受洗，然后当我领袖班毕业的时候，姐姐正在领袖班，然后弟弟正在门徒班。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这个是神给我们很大的恩典跟祝福，然后在我们的家庭当中，真的整个关系是完全被反转的。弟弟他在就是信主之前，他有吸毒的问题，那在开始跑垒包课程当中，他完全的戒掉这个部分，因为神告诉他什么才是对的，让他知道说，原来我可以走在对的道路上面。我觉得这个都是神要恢复他的一个原本的样子，是让我很感动的。认识神之后，我能够真实的面对我的人生，而且我也可以从黑暗入光明。我觉得真的很感谢神让我遇见他，然后因着我也能够改变家人和家人之间的关系。真的，一人信主，全家得救，不是只是一个口号，而是真实的发生在我身上，把一切荣耀归给神。因为一人的信主来改变伊的全家吼，因为伊拄着上帝，领受上帝疼，互伊生命改变，身体得到医治，心灵嘛得到自由。兄弟姊妹，咱看讲，一个人的改变，然后伊会当直接影响伊所接触的亲人，甲伊四周的朋友。咱看马甲因这三代，因安怎代代伫遐传上帝的疼，然后这个家庭嘛，因为上帝的疼伫遐受改变。我相信因掠着这款的疼，然后会通诚做分享上帝的疼一个管道。当咱的想讲，咱若敬畏圣经讲尊主最大，上帝就一定会赐福。我遵行，咱行伫上帝教示，咱用上帝疼来教导咱的囝儿四岁，互人会通伫遐得到福气。上帝嘛，因为你，因为这个见证来帮助更较侪人伫这来认识主。咱透过小组的分享，透过小组的传达，透过你个人伫遐设定对象，咱拢会通成做是一个属灵的父母，会通生团属灵的囝儿哦。咱作为企业，咱用首诗歌，咱来活出安怎伫咱生命中，毋是干那听道理，就安怎去行出上帝的真理伫咱生命内底，活出个听，对上帝来听，互咱通伫遮做伙来经历。有一款听对伫你来，比山较悬，比海较深，是别头望袂着桥关的基，因为有你有我，甘心予人用心来听，将
心内只管会听我主来，耶稣会听激励我，分享我的生命，互家己才做别人祝福。耶稣会听，点着我心内听的烟火，请咱做伙，向世界活出听。有一款听，对天而来，比山较悬，比海较深，拾袂透，摸袂着，却看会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心予人用心来听，将心内只管会听，活出来。耶稣会听，耶稣会听，激励我，分享我的生命，互家己才做别人祝福。耶稣会听，点着我心内听的烟火，请咱做伙，向世界活出听。耶稣会听，激励我，分享我的生命，互家己才做别人祝福。耶稣会听，点着我心内听的烟火，请咱做伙，向世界活出听。请咱做伙，请咱做伙，向世界活出听。咱做来祈祷，上帝使用咱。可能你是小组长，透过牧养，能结出侪这属灵的果子，成做属灵的爸母。上帝话，上帝听激励，咱每一个人无放弃，会予你教育的智慧甲开力。上帝嘛要使用咱每一个人，检测你是伫家庭，你是干那家己信主。感谢有孤单，但上帝无放下你。上帝正做你的倚靠，要因为你来改变全家，互你的家庭会当正做得到福气的家庭，互你的囝儿是说，是得到福气的囝儿是说，互你因为你来影响来赐福气，互你的家庭也赐福气，互你所接触的人。愿主耶稣基督，你对天而来稳定疼痛，你赢过死无关系的官兵，赏赐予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知影因为你的疼，阮伫疼内底无惊吓。特别上帝用你永无改变的疼，正做盾牌来固守保护阮。阮用疼来影响阮四周的人，求主圣神也启示阮，看见上帝你伫阮生命中间所有的应允，的确要成就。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也这请坐。耶稣会听，激励我，抚养我的生命，互家己正做别人祝福。耶稣会听，点着我心内听的烟火，请咱做伙，让世界活出名。愿听对天而来，比山较悬，比海较深，找袂透，袂着，却看会见。因为有你，
心予人，用心来听，将心内志愿的定活出来。耶稣的听，激励我，运用我的生命，予家己才做别人祝福。耶稣的听，点着我心内听的烟火，将这智慧让世界活出听。请咱做伙，世界活出定。咱今仔日礼拜就到这，愿上帝平安福气拢临到伫咱，愿祝福咱，也祝福线上的这兄弟姊妹，愿恁平安。